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浩敏。那这两个星期呢，我就重温了宫崎骏的动画，我很喜欢他的动画。其中一部我非常喜欢的是《哈尔的移动城堡》，或者叫《霍尔的移动城堡》（Howl's Moving Castle）。那我今天就统称哈尔吧。哈尔是这部动画的男主角啦，一位魔法师，然后我觉得很帅。他就是这个移动城堡的主人。还有女主角就叫 Sophie， 她是做帽子的一个女生。有一天她就被女巫下了诅咒之后呢，变成老太婆。她觉得她一夜变老，她的家人应该没有办法相信她的话啦，或者接受她，所以她就离开了她的家，阴差阳错的情况下去到了移动城堡，然后变成那边的清洁工人这样。这个移动城堡还有另外一个很关键的角色，是一把火。那这把火是会讲话的，有灵魂的，但是她就觉得她想要离开移动城堡，说我一辈子都在这边打工，都是因为哈尔这样，因为他跟哈尔算是绑在一起的，如果他熄灭了，哈尔可能会死。但是为什么会这样子，他们之间的 link 为什么是这样呢？是一个秘密。那如果你发现了这个秘密之后，你就可以破解掉那个魔咒，然后就可以 set him free， 然后他就可以离开那个移动城堡了。但是他不能自己跟你说、哦、我跟哈尔之间的秘密是怎么样哦，反正你要自己去发现啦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情节，就是那个女巫呢下了魔咒在 Sophie 身上的那个女巫，后来被国师收掉了她的法力，她就变成一个更加老的老太婆。她其实原本在动画里面就已经没有很年轻了哈，可是后来她没有了法力之后变得更老，所以她应该是在靠法力维持年轻的这样。然后后来他其实一直很想要得到哈尔的心脏，也是因为呢他知道拥有了他之后可以让他再变得更年轻一些些。那重点就在那里啦，哈尔的心脏到底在哪里呢？噠噠，就是在那把火里面。后来 Sophie 发现到了这个秘密，然后好啦，也想帮忙破解掉那个魔咒啦，然后也要救活哈尔，因为哈尔到最后呢其实差不多要死了，奄奄一息这样子。可是那个女巫比她动作更快，她一发现到这个秘密之后呢，马上去抢了那个心脏，然后就一直霸着。虽然她没有法力了，她应该也不知道怎么用那个心脏，她就是霸着。然后在这样的情况下呢， Sophie 就去求老太婆啦，想说你给我吧，我要把哈尔救活这样子，因为哈尔也是 Sophie 心爱的男人这样。重点就在这里啦，是这一次呢我在重温这部动画的时候发现到一个小细节啦。就是他求老太婆，当然老太婆一开始是拒绝，想说我不知道哦，这个心脏是我的，本来就是我的东西啊这样。后来下一秒呢， Sophie 就扑上去拥抱了这个老人家。这一个呢是我自己也有点小吓到的，像用这一招哦。因为通常我觉得你心急的时候，你想要去争取你觉得原本就不属于那一个人的东西，想要拿回，而且是救人一命的这样的情况下的时候，你一定会想要去可能争论啦，说道理在我这边，你为什么这样，为什么不放手，或者你会去抢啦，或者情绪非常的激动啦。但没有，他下一秒就扑上去拥抱那个老太婆，然后就跟他说拜托你了，我真的很需要这个心脏这样子，然后救活哈尔这样。那老太婆当然一开始也是傻眼，但是我觉得这一招 work 的，我虽然很多人可能觉得哎呀动画嘛就要弄 happy ending， 虽然是这样啦，可是我还是因为当下真的也有被可能被 touch 到吧，觉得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下，然后别人求你，然后他拥抱的那一秒其实有点展现他很脆弱了，他很无助了，他很无奈了，然后只有你帮得到他，关键的东西在你手上，然后其实你用不到他。当你觉得你自己被需要的时候，而且你可以真的是你是那个关键人物的时候，我觉得大多数人有这样的心态应该啦 90% 的是会 work 的，是会愿意伸出援手，然后把你手上的东西让给别人去帮人，你自己可能稍微也是有一点成就感吧。我觉得反正就是人的心理应该是这样子会 work 的，我个人觉得啦。然后我在想其实套在我们现实生活里面应该也可以用的，就是当你在面对这样的情况的时候，不一定要用硬的方式，可能用一些软的方式来表达你需要对方的帮助的时候，对方也 get 到的话呢，可能你更可能得到你想要得到的东西，或者是更可以解决那个问题这样。当然不是说遇到这样的情况之后去拥抱人啊，我没有这样讲啊。这只是动画里面看到的一点 spark 到我觉得好像是可以换一个方式去处理一些情况吧。
所以哪一些是软的方式适合谁呢？然后怎么样情况适合用呢？我觉得每个人应该都可以自己去想想看啦，我不能硬生生的告诉你拥抱啊还是什么还是什么什么就一定 work 的这样子，那不过你来怪我嘞。Anyway， 我昨天其实还看了另外一部叫《千与千寻》的，也是很好看，一看再看都还是觉得很厉害。那如果你也是宫崎骏迷的话呢，欢迎来推荐我你觉得可能被很多人忽略错过的很棒的作品，或者你心水的 top 3又是哪一些呢？然后在里面有没有 get 到什么呢？可以跟我分享一下，我们来交流一下。记得我的 YouTube、Facebook 跟 Instagram 都是交流的平台，那 link 呢都在我的视频上面啦，或者是点击我 YouTube 下面的 caption 就可以看得到啦。